人怎么不走了？本尊掌管寒冰地狱，却因你擅离职守，再不回去看看，恐怕天帝会责难了。原来大人也有惧怕之人啊！本尊是怕镇压在寒冰地狱里的万妖有何异动，危害三界，且会像你一样，自古私情私欲，无聊至极。既然大人觉得小维无聊无趣，那就不要管小维了。你回你的寒冰地狱，做你的地狱之主，任小维自生自灭吧。想得轻巧。你不是答应过本尊，如果本尊救了王英，你就随本尊回寒冰地狱，听凭处置吗？大人不是在说笑吧？王大哥是李靖牺牲了九仙花才换回的性命，这应该不算是大人所救吧？好个过河拆桥，好个聪明至极的小狐狸。大人过奖了。也罢，本尊便不与你计较，但记住，好好完成与本尊的赌约，本尊等着看一场有趣的好戏。大人请放心，小维是不会让大人失望的。大人慢走，小维不送。我怎么了？竟然舍不得他离开。小维姑娘，这是去哪儿了呀？昨天好像一整天都没见到你啊。我的事情不用莲儿姑娘费心了。哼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我可不想跟你再纠缠，我是想告诉你，我师弟可不像王英和萧阳那种人，贪好色相，整天跟个没头苍蝇似的围着你们姐妹转。还有，我提醒你，让你那个好妹妹离我师弟远一点，别整天一肚子坏水想把她带坏。莲儿姑娘要是有本事，就把彩雀比下去，不要让你师弟再纠缠我妹妹，否则就是莲儿姑娘没有彩雀漂亮，吸引不了你的好师弟。管好你自己吧。
这才乖嘛。走吧。哇，这么多姻缘结，没有800，有1000对吧？彩雀，你说是不是每一对都灵验呢？这世上有这么多男男女女，可月老只有一个，你说他能管得过来吗？月老是神仙，当然管得过来了。神仙有什么了不起？神仙当然厉害了。我听人家说，来这月老树下的男女，只要在树上系上一根红绳，愿望就会实现，很灵的。我才不信。如果月老真的这么灵的话，哪会有这么多痴男怨女啊？你们人呐，就是笨。彩雀，你为什么老是说你们人呢？难道你不是吗？都怪我师傅啊，他总是说这句话，我跟他学的嘛，好玩。原来是这样啊。哎，彩雀，那你师傅是仙，你呢？你也是仙吗？你问这话什么意思？如果我不是仙，你就不跟我待在一起了？不是，不管怎么样，我都喜。你刚才说什么？你说你喜欢我？我们是朋友嘛，我当然喜欢你了。傻子，你笑什么？因为你在笑嘛。可我一看到你师姐就笑不出来了，她很不喜欢我。你是不是很快就要走了？还不知道，王大哥和公主找到九仙花驱除妖印没有？不过我觉得南疆很好玩，我会跟师姐商量留在南疆，这样我们就不会分开了。你放心好了。你爱走不走关我什么事啊？我放什么心啊？彩雀，那个，其实呢，好朋友也能永远在一起的。我跟你又不是一对，系什么红绳啊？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月老虽然事务繁忙，但总归是神仙呢。如果我们两个系上这个，请求他保佑我们能像现在这样一直在一起，也许也会灵验的。你和他在一起是不会有好结果的，与其日后反目成仇，倒不如现在了断来得干净。月老很忙的，我们别麻烦他了。我饿了，回去吧。小维，王大哥，小维，你来了。你们终于回来了。我前几日便到了，听说你们去了巫神山，终于把你们盼回来了。公主，郑公子，好久不见了，你们可好？我们还好。小维，你是何时到的？夏表兄和阿莫都来了吗？哦，阿莫姑娘的伤势还没有痊愈，萧公子正在照顾她。小维实在是太想念你们了，所以便留下了书信，自己先行赶过来了。你怎么可以自己一个人来呢？这样太危险了。眼睛全好了吗？都好了。我知道，可能是小维自己太过任性。不过王大哥，请放心，我说过了，不会成为你的负累，我会好好照顾自己的。难道大哥不信任我？不是不相信你，只是我答应过你要好好照顾你，结果又让你一个人千里奔波来到这里。万一路上有什么事情，你叫我如何安心啊？可是小维见不到大哥，也会不安心啊。好了，你看，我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先不说我了，我听庞郎还有彩雀说，你们去了巫神山找九仙花，可找到了？哦，山路陡峭，我们无功而返。那可真是太可惜了。
小薇姑娘，我们一路奔波，大家都累了，先进屋再说吧。你看，这都怪我，见到王大哥一时太过高兴，都忘了你们定是疲累了。那咱们还是赶紧进去，正好我准备了王大哥最喜欢吃的饭菜，给你们接风。小薇，你是如何知道我们今日会回府的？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心有灵犀吧。公主，是我，小薇。进来。公主，我拿了些干净衣服过来，好让你洗漱之后换上休息。小薇姑娘，我已经说过了，我们是朋友，不必了。正是因为公主拿我当朋友，是自己人，小薇更应该好好照顾你啊。而且我听王大哥说，公主不愿奴婢来别院伺候，想必是不想外人打扰吧？我只是不愿意让人看到我头上的疤痕。小薇，我现在已经不是公主了，很多事情都可以自己打理的。公主金尊玉贵，又没有阿莫在身边，无人照顾怎么行呢？再说了，即使你现在不是公主，也是王大哥的义妹啊。有什么要吩咐的，千万别跟小薇客气。我没有跟你客气，小薇，以后别再叫我公主了，免得旁人听见，猜疑我的身份。那就让小薇帮公主。静儿，你梳头吧。有劳你了。怕吗？小薇，我们认识的时间也不短了，也共同经历了很多事情。如果你害怕我这头上的怪东西，但说无妨，我不会怪你的。小薇真的不怕，比这更可怕的伤，小薇也见过。静儿不必介怀。以前，我总觉得萧表兄以貌取人，太过于肤浅。再美的容貌，也有苍老消逝的时候。可是，自从自己的容貌毁了之后，才知道皮相的重要性。静儿不是最希望做寻常女子吗？可是这寻常之人，最看重的就是皮相，男女老少，皆是如此。大哥就不会，他跟旁人不一样，他不会被美色所迷惑的。的确，王大哥确实跟旁人不一样。小薇，你真美。静儿过奖了。